今天我要报告就是去年奉派前往新加坡考察国民体能跟规律运动人口的一个反复报告。那以下是我的一个报告大纲，主要分为4大章节。那等下会依序跟各位做报告跟说明。那整个参访背景的部分，我们都知道新加坡其实它是位属于东南亚的一个国家。那它其实是在属于热带的一个气候，所以它四季如夏。那它领土大小大概713平方公里。那相对的以台湾城市来做对照的话，它其实就是比台北市大一点，比新北市小一点的概念。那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小而充满丰富内涵的一个国家。那它的人口组成的部分，它的人口大概有500万人。那其人口组成主要以华人、马来西亚人跟印度人为最大宗。那华人部分至少占70%以上。那它目前的社会发展趋势也受到老龄化跟少子化的一个影响。那这个部分体育运动在这一块有没有办法去协助该国去做突破呢？这个也是我们关注的一个重点。另外，它居住环境比较特别，新加坡人有80%以上都居住在政府所新建的一个国宅里面。那相对的，他们政府在新建国宅的时候，就会把一些运动的一个空间、绿地跟一些公园的部分，在先期的时候就把它设计进去。相对的，可以保障新加坡人一些运动的一个空间跟权利。那另外，它是一个战备国家。我们都知道，新加坡以北的话是马来西亚，以南的话是印度。那它都是印尼，然后它非常这2个国家都是领土非常大，而且人口相当多的一个国家。相对的，以新加坡那么小的一个领土跟500万人的一个人口，它是不是有一些特别要去做武装军备的一个部分？这个我们也知道，目前500万人里面，大概有90万人是战备军人。那这部分的话，新加坡人在高中毕业，就是18岁之后，就必须要进入军营服役。那他的服役期间是2年，也就是24个月，并且在服役完毕，就是20岁的时候，每一年到40岁以前，每一年都要接受征召回营去做体能的一个训练。那基础体育运动对于新加坡到底在社会融合上，比如说它人口组成那么多元，那在社会趋势老龄化跟少子化的影响之下，它有没有办法做一些特别的突破？这是我们关心的一个重点。那整体的参访背景，我们最近新加坡所推出的一个体育运动相关的政策是叫做2030愿景。那这个2030愿景，他们最主要起始的一个构想，就是在想说，体育运动到底可以带给新加坡未来几十年间可以带给新加坡什么样最好的一个服务？就是说体育运动可以为新加坡带来什么样的一个好的一个效益？那基此，为了研拟这个政策目标，就是他们组成了一个专责的规划小组。那这个规划小组，它前后跟500名以上各行各业的人去做探讨，包括家庭主妇啊、志工啊、职工等等的部分，然后并且透过网络的部分收整新加坡国民6万份以上的一个建议。那相对的来讲，它就是落实由下而上一个政策拟定的一个过程。然后并且在整个收整完成的时候，在2012年正式提出了2030愿景。那2030的愿景，它主要的目标希望是透过新加坡人可以透过运动让生活过得更好。然后它有个4大主题啦，包括了透过运动为未来准备、运动无疆界，然后运动作为国家的语言，以及为成功筹备的部分等等的主题。那其实大部分的概念跟各国很像，就是它希望透过运动的领域，可以为其他领域做一个加值的一个效果。那相关的一些其他内容非常的丰富。那如果有兴趣的长官跟同仁，可以上 Sport Singapore 的一个官网去做一个参阅。那新加坡的体育运动主管机关是文化社区与青年部。那它目前主要推动的单位就是 Sport Singapore。那 Sport Singapore 它其实是隶属于文化社区与青年部的辖下的一个单位了。那它前身是体育委员会。那刚才如果等一下荧幕出来的话，大家可以看见，就是刚才左边有3个图示。那体育委员会，我们可以看它原本的那个Sport Singapore， 它前身是体育委员会。那它为什么会做一个标示以及名称上的更正呢？最主要是配合2030愿景的提出。他们认为一个机关的图像，它可以明确的展示出机关的一个政策的目标以及愿景，并且能够凝聚国人的一个对于政策的了解度。那相对的，这是前身的一个 mark， 这个是现在 Sport Singapore 的 mark。虽然都是同一个组织，可是我们可以发现，
它的色彩度上面、它的意象上面，甚至它后续要做一些广告产品的部分，其实相对的它会比较好运用。那这个也是他们最主要会在当时会提出，就是要把组织机关名称改变，并且设计 logo 的一个原因。那在当下2012年，他们去把组织变更之后，他们相对的当下也提出了一个叫 Active SG 的计划，就是活跃新加坡的一个计划。那这部分的话，稍后也会跟各位做报告。那整个考察类过程大概4天。那台湾到新加坡大概飞机的航程大概要4个半小时。那也就是说，大概实际的参访时间是3天左右。所以考察的一个行程其实还蛮密集，而且蛮充实的。那以下就会针对考察的要项与心得跟各位做分享跟报告。那大概有6大项。那新加坡的体适能检测的部分，它简称叫 NAP 法。那这个部分的话，他们最主要是在1982年由前行政体育委员会的运动医学与发展研究中心所设计相关的一个检测的项目，然后并且随着时间，他们一直去逐步调整它的检测的一个要项跟内容跟标准。那它的检测场域，新加坡会比较着重在学校领域，那检测的对象是以小学4年级到高中生，也就是它比较关注于学生的阶段。不过相对的，那高中生以后呢，像刚才有谈到，它的国防部针对18岁以上每年都会做征召，所以相对的男性的部分体育运动的一个体能，他们是不太担心的。那它的整个参与诱因可以分为教育、军事跟个人。那以教育来讲的话，我们都知道，一个组织机关或单位，它要推展组织内的员工或是学生的运动，它必须要由机关的首长带头登高一呼，才会整个组织才有那个凝聚力，而且它推动起来才会顺畅。那在教育领域的部分，新加坡他们推出一个叫先体奖的一个概念。这先体奖最主要是让各个学校可以主动去管控学生的一个肥胖度。那相对的，就是管控优良的单位，他们会有一些相关的奖励。那相对的，这也可以吸引各校的校长等等，或是主管人员对体育运动跟肥胖率的一个相关的一个重视。那在个人的面向的部分，他们有一个奖章的制度。那只要你依它的转换分数得到金质奖或银质奖，都可以用1块钱新币，就是去购买这个上面这个图示的奖章。那这个奖章的部分就是可以带给个人是一个荣誉感，也可以追求成就的一个荣誉感。那这是比较特别的一个部分。那另外在军事方面的部分，这是对他们来说最大的一个诱因。只要男生，新加坡男子就是在高中以前，他的检测的一个数值是达到金质或银质的部分，他们刚才讲的要入营2年24个月的这个规定，他们就可以扣减2个月的役期，等于可以换取2个月的一个自由。相对的，对于男子来讲，他们是相当大的一个诱因。那从体适能检测的项目跟等等这面向去做切入的话，我们可以发现，新加坡体适能检测比较针对于学生端。那其实就如同大家所了解的，我国的部分其实针对英法族的部分也已经纳入了。那这是最大的不同的地方。那另外要特别提出来跟各位做分享跟讨论的部分是有关肌力跟肌耐力的这个项目。以台湾来讲，我们可以发现，在10岁到未满65岁间，我们都是用屈膝仰卧起坐去了解它肌耐力跟肌力跟肌耐力的一个程度。可是我们会发现，我们是用屈膝仰卧起坐的话，我们测的是腹部核心肌群的一个肌耐力、肌力跟肌耐力。那我们在65岁以上的话，是肱二头、手臂屈及座椅站立的部分。那相对的就是一个上肢肌力跟下肢肌力的展现。那就让我不禁思考说，到底肌力跟肌耐力是要用什么项目去做调查了解，或是它是怎么样才真正的可以展现一个个人的肌力跟肌耐力的展现？这也是我觉得这是可以后续做探讨的一个部分。那另外就是在新加坡与台湾最不同的一个检测项目，就是它速度、敏捷性跟协调性的部分。它跟日本一样，都有4×10的一个敏捷折返跑的部分。这也许也是未来我国可以参考纳入的一个检测一个项目。那整体回归新加坡跟台湾的一个体适能检测的一个状况，我们可以发现，目前可能有关科技化的一个检测方式都还没有完全进来。包括心跳表啊，或是一些身体组成的一些相关仪器的部分，这也许都是未来我们可以在一起精进的一个方向。那另外在检测项目上面，就如同刚才所说的，我们在不同的一个检测的一个项目里面，我们有不同的检测的方式，
可是它可能是上肢、下肢或是腹部核心的部分，到底它怎么样才是代表一个个人体适能力的部分呢？我觉得这是后续可以再做严加探讨的部分。不过这可能要有一些生理或是医学的领域进来做更多数据的一个展现。那另外是在检测标准的部分。其实新加坡很多检测项目就如同刚才所展现的，其实跟台湾非常类似。那它有一项非常特别的，就是它的坐姿体前弯。其实我们都有测坐姿体前弯，只是它坐姿体前弯的部分，他们有一个叫 zero point， 就是那个归零点的一个概念。在台湾体适能检测的话，我们有一个三角板，我们会坐着，然后往前压，往地板压。可是相对的，新加坡他们认为每个人手长脚长不一样，它的起始点不应该是相同的。所以相对的，他会用一个检测仪器，就像这边所图示的，他们有一个仪器可以测试你的就是归零点在哪里。那相对的，可能对于个人来讲，它是会比较公平。那当然，这也是我们可以去探讨的一个项目。那在素养的部分，我们都知道体适能检测其实是要让被检测者了解自己的体能，身体的一个体适能状况，并且做一些促进。那这个部分的话，其实像是在加拿大最近他们比较流行的叫做身体素养 （physical literacy）。然后他们身体素养的概念是想说，从学生阶段的时候就可以把他跑、投、直跟相关跟身体有关的一个动作的一个知识跟一个训练，就把它融入在他学习中。那他这个学习是从家长端、学校端、教练端跟选手端，各个面向去做推动。他觉得新加坡的加拿大的一个身体素养的一个养成，他们认为只要一个个人从小养成身体素养的话，他相对的进入职场、进入老龄社会的时候，他相对的会比较有意愿投入在体育运动中。那相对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我们是认为说，也许未来身体素养这一块是可以我们再把它融入在整个体适能检测，包括无论是在运动处方或是在检测前的讲解，我觉得是可以把它融入在里面，或是甚至是在整个教学过程中做融入的。那第二大项的部分是有关运动人口调查的部分。那新加坡其实从1987年开始做体适能检测的运动人口调查的部分。那它的办理方式其实跟台湾很像。也是用委托的方式委请相关单位去办理。那它的调查方法这个就蛮特别的，它是用家户调查的方式，台湾是用电访的方式。那新加坡因为他们80%以上的国人都住在国宅，而且国民对政府相关的一些调查作业其实是算蛮配合的啦，可能跟整个政治体系跟政经体系不太一样，所以他们的调查方式是直接采取家户调查的方式做办理。那它调查周期的话，不像台湾是每年办理。他们调查周期大概5到6年做办理，所以他们最近的一期的运动人口调查部分是在2011年做入出。那它运动定义它的范围其实蛮宽的，就是包括休闲体育、学生的体育的部分，还有军事训练的部分都算在里面。那它的调查对象就是主要跟台湾很像，都是13岁以上的国民，不过它特别再加一个长久居住的一个居民，因为新加坡毕竟它是一些比较多元文化跟种族的一个融合的部分。那比较特别的是第6项的部分，他们针对他们调查的一些数据，会抽取20%再去做确认，以确认这个数据调查的资讯是否正确。那在它整体的调查问项有11个区块，那以下大概1到5的部分都是台湾跟新加坡共同的一个调查的一个办理项目了。那尤其比较特别的部分是第6项，他们会去调查新加坡人针对电子运动的一个参与情形，包括大家都知道，比如说 Xbox 或是相关的一些电玩厂商，其实它都有很多是体感游戏的部分。当然，我们现在比较强调是就是身体活动量，所以他们会比较希望透过就是实际身体活动量跟运动结合的部分去调查一个人身体的一个活动的状况。然后第7个区块的话，则是志愿服务及运动观赏情形的部分。他们希望透过这样的调查，了解新加坡人除了实际参与运动之外，他们对于体育运动的一个参与的其他的面向的概念。那第8就是针对新加坡举办体育活动的兴趣，他们会询问说，你觉得我国办理一些国际赛事还要加入哪些因素？那你赞不赞成继续侦办相关国际赛事的部分？他们会把它融入在问项里面。那第9会询问他们对于国家代表队的一些认同跟意向的部分。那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了解，可以了解就是政府在推动相关代表队业务的时候，是不是有符合民众的一个观感跟需求。
那比较特别是第10啦，它针对，因为它调查是13岁以上的国人跟那个长久居住的居民，所以它针对12岁以下的部分，它是询问13岁以上的一个家长，就是说你认为你的孩子大概多久有运动，然后运动的习惯是什么，然后你会不会鼓励他运动？相对的，这个都可以纳入未来政策做参考的部分。那整体而言，它的运动人口调查，新加坡的部分，它是有跟趋势做结合，包括电子游戏的电子电玩体感游戏的一个结合的部分。那我觉得比较特别是它细致化的程度，包括他在询问运动观赏情形的时候，他不只问你说你大概多久会观赏运动一次，他还会问你说你是透过怎么样的方式去观赏，然后包括了。比如说，他问你是现场观看、用电脑观看、用电视观看或用手机观看，他会了解你观看的一个载体，然后并且作为融入他在政策取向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决策的一个项目。那刚刚有谈到一个活跃新加坡 Active SG 的一个计划。那我们都知道，新加坡政府就是刚才讲到主管机关 Sport Singapore， 它其实有相当多的运动设施，并且跟学校教育部做结合的话，他们设施其实它713平方公里的部分其实是算足够的。那他们为了要建立新加坡运动生态的一个体系，他们就办理了一个 Active SG 的一个计划。那他们的参与的方式的话，其实就是新加坡人只要你加入他们的会员，透过实体的设施网站，然后还有一些 APP 的办理，他可以去加入会员。那加入会员之后，他就可以去参与相关的课程跟预借场地设施。那他有什么参与的诱因呢？第一个，只要你加入他们的会员，他就会提供100块新币存入到你的账户里面。那一块新币大概是1比24，大概就2400块台币的部分。然后就是免费提供给那个会员做使用。第二个就是它可以提前预借场地，就是相对于非会员的部分，它有一个提前预借场地的一个诱因。那第三，它就有免费的会员的课程跟试课，可以提供就是民众做参与。然后第4，它可以购买游泳池跟健身房的一个月票、季票跟年票的一个概念。那刚才谈到的一个整个月票的概念的话，假设以健身房来讲的话，其实他们收费其实相当的低。他们以政策取向是鼓励民众运动，所以他们收费的部分是比较低的。以成人来讲，18到54岁的部分，如果是每个月，比如说上下班时段都可以无限制使用的话，每个月的话只要新币30块，大概720块台币左右。那刚才有谈到，就是新加坡政府会在你新加坡人加入会员之后，会提供100块新币作为优惠的部分，它就可以运用在这上面。不过他们希望新加坡政府希望养成民众规律，有付费的一个习惯，就使用者付费习惯，他们规定就是相关优惠只能折抵30%，也就是说民众还是要自付70%的一个参与的一个费用。那接下来会介绍就是他们健康促进局的相关推广跟体育运动相关的部分。那其实新加坡健康促进局其实就有点类似台湾的卫生福利部的国民健康署。那它主要跟体育运动相关结合的部分有3大块。第一个就是 Sundays at the Park， 然后就如同它的计划名称一样，它是在星期日的时候，在各大公园会主动推出多元的，而且是比较新颖的一些运动的课程。然后藉由这样的做法，除了可以让新加坡人接触到不同的运动项目之外，他也希望可以提升体育运动的活动的一个可接受度。那希望形作运动风潮的一个部分。那它第二个推展的主计划是 Get Active， 然后 Get Active 里面有4大块的一个计划，然后包括了这一个 Sunrise in the City， 而且 Fitness at Work， 它最主要是针对职工体育做推展。那这部分的话，第一个 Sunrise 的部分，它是在上班前的时段，比如说可能是7点到8点间，它会结合商场、百货公司跟一些公园的部分，提供多元的一个课程做参与。那 Fitness at Work 部分则是在下班后，会在一些公开的场域去做运动的推广。其实概念有点像刚才所谈到的，就是在公园里面做公开资讯露出的部分。那等一下100 Plus iRun 的部分，会在新加坡运动城的部分做说明。那它 Moonwalk 的部分，这个还蛮特别，我刚好有去看。像这一张就是我去新加坡逛百货公司，对，看他们 Moonwalk 的时候的一个照片。那其实这一个的照片的部分，我拍摄这张照片的时候，其实百货公司还没有开门，各个商店都是关门的。可是他们就是跟新加坡政府跟百货公司做结合，就是开放百货公司可以
健走的一个区块，然后并且开冷气。刚刚有谈到新加坡在热带地区，然后四季如夏，所以相对的民众可能会遭受因为气温天候的因素而不愿意出外运动。那他们就跟百货公司结合，提供你健走的一个空间，然后提供你冷气等等，还有换洗设备等等部分，来鼓励妇女来运动。那当然，这会不会提升它销售率？这也许是个后续可以去探讨的一个面向。那 HPV， 我这次有特别去看的是他们有个1万公斤挑战的一个活动。那它1万公斤挑战的活动的目的是希望透过饮食跟运动，来让新加坡人可以就是更健康以及更投入运动的一个领域。当然它有一些限制了，包括你 BMI 值18.5以下以及37.4以上的新加坡人都没有办法参加。那另外孕妇跟心脏疾病的部分，它会鼓励你透过医疗的方式去做促进。那以下就会介绍参与阶段性跟诱因的部分。首先，新加坡人要参与这个活动之前，他必须到这一个机台去量他的体重。然后，因为他毕竟是饮食跟运动做结合的部分，所以他必须先量体重之后才有办法参与活动。那他的报名方式的话有2种，第一个是个人报名，第二个是团队报名。那他整个活动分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跟第2个阶段你都要去参与，就是健康促进局所推出的相关的活动。那活动最主要是以运动为主，包括饮食的部分。他希望你透过阶段性的参与课程之后，就是他会给你一些阶段性的一些奖品嘛。那这部分的话是鼓励，就是新加坡人可以踊跃而且规律性的参与运动的部分。然后第3阶段的部分的话，则是他只要在这一季里面3个月里面，就是如果有减重3公斤以上的话，他就可以获得就是最后参加抽奖的一个权利。那像我这一次去的话，刚好就是他们1万公斤挑战活动的最后 ending 的一个结尾，然后他们一个大型的 event， 然后去推广说他们第2季要推出了。然后像他们在活动现场的部分，可以看到，像他们会有一些新颖的一个运动器材的一个展现，让民众体验。第2个可以看到，他们已经跟一些电子跟一些电玩厂商做合作，去推广就是可能比较时下年轻人或是时下潮流的运动或身体活动的一个方式的一个体验。那另外就是，其实新加坡总理就是对全民运动推广部分其实还蛮重视的。那当天他有到会场，然后刚才讲到，如果新加坡人他参与完整个3个阶段之后，他可以参与抽奖。那最大的奖就是这台汽车。然后这一次的活动它是办在商场里面，相对于我们过往可能体育活动或是有一些健康促进的活动，是比较办在民众接触不到的一个地方。这也许是我们可以去学习参考的，因为透过在民众商场或是百货公司里面办一些相关的活动，其实它的资讯接受度是比较高的，而且可以接触到很多可能原本不是运动的一个族群。那最后一个这一块的部分，我们可以发现说，其实它整个活动虽然刚才讲到是健康促进局推动的一个主活动，可是它有跟 Sports Singapore 做结合，也就是说在新加坡，它运动部门跟健康促进部门是相当就是有合作性的，那应该不会发生就是用不实的数据来乱发新闻稿的状况。当然这一段可能要剪掉，对。然后就是在第5个部分就是有关运动城的部分。那运动城的部分，因为时间的因素，我就简单的说明一下。它的运动城最主要当时新建，在去年就开始营运了。主要新建的一个规划，就是希望透过竞技、全民运动跟娱乐的一个结合，让运动城形成就是变成新加坡人共同的一个运动场域的一个回忆跟记忆。就比如说新加坡人一想到体育运动会想到哪里，他们希望就是引导他可以想到运动城。当然，他要行做这一个观念跟概念的时候，他一定势必要很多的规划。运动城这一块是55000人的一个运动场，那它是一个内坎式的一个设计，所以它周边的1楼是可以有百货商场的。那在百货商场里面，它在正中心设计了一个攀岩场，大概1000平方公尺的一个攀岩面积。那相对的，大家在逛百货公司的时候，大家都可以接触到运动的一个资讯。那另外，他们在周边设计了非常多可以让民众参与的一些运动场地，包括硬地网球场、沙滩排球场，还有一些文化的设施，包括了博物馆跟图书馆、运动博物馆跟运动图书馆的部分。那他们比较特别的是，他们会透过一些场馆连接的管道，去办理相关运动体验的一个课程。那它的英文名叫 I'm Here to Play。他希望透过一些就是全民参与的一个性质的活动，
然后鼓励大家到这个场馆来，不管是去百货公司消费、去参与全民运动、去观赏竞技运动，他希望大家都可以，只要一想到运动跟娱乐跟生活结合的部分，都可以到这个场馆来。那其实蛮特别，像今年新加坡要办理2015的东南亚运动会的时候，其实这是我们去年10月份过去考察的照片，他们已经在吉祥，就是他们的吉祥物就已经在2014年就已经进驻这个领域，就是这个场域，然后去做一个 promote。那刚才有讲到的100 Plus iRun 的部分，就是他们整个在设施的部分，因为刚才讲到就是新加坡地处热带，所以他会特地建设一个有遮蔽，配合场馆的一个设计有一个遮蔽物的一个跑道，让民众去参与，而且他会积极的在每周，我忘记应该是礼拜3晚上，会有一些专人代跑的一个活动，然后他也会配合刚才健康促进局的 Fitness at Work 的一个活动，然后去做一个主要的推广。那第6项的部分是其他，然后我们可以发现新加坡对于运动安全的部分非常的注重，在场馆周边都有提醒民众，就是可能你可以在运动前要做 PARQ 的一个问卷，或是要记得暖身，要记得自己的运动的一个极限。然后这个比较特别的是，他们在运动场馆，因为新加坡地处热带，可是它在大概10月之后，它还是会有一些雷击下大雨的一个状况，所以它这一张照片的话，就是他们各场馆的各公开场地的一个雷击警示器。只要他是发现说可能有雷击的状况，他就会响。那时候所有的民众都必须停止户外的活动。那另外就是因为新加坡的南方的国家，它会烧芭蕉树，那常常会有雾霾的状况产生，他们也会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公布相关的数据，并且停止相关的体育活动。那整体来说，我们可以发现，就是新加坡不管是运动促进部门。健康促进部门或运动部门，或是相关的单位，甚至国宅办理的一个单位，他们都有相当大的一个合作性。那整体来说，就是本次考察计划，除了就是事前的在新加坡官网上面有做一些查询之外，就是也要特别感谢，就是华侨中学的一个李开生学务科长，然后有特别帮忙，就是介绍就是相关咨询，还有一些可以去访查的一个部分。那整体而言，就是新加坡透过软硬体的结合，并且透过政策的引导，去推展全民运动。那它的活动的设计通常都是有阶段性的部分，并且会帮民众设定目标，希望民众养成规律运动习惯的一个概念。这些都是我们可以去做学习的一个部分。那以上就是我的考察报告，谢谢。